波光粼粼，花瓣随波飘动，轻轻摇曳花姿。今天艾米教大家如何完成这样的款式哦。先准备好这些工具吧。先用美欧角胶的蓝色完成打底，照灯，再刷上一遍，暂时不用照灯。用灰蓝色随意刷出色带，进行晕染。想要水波更真实，用小笔稍微调整哦。照灯，用圆笔蘸取白色为假面上半方上色，注意要处理好中间颜色的过渡。接着用小笔蘸取少许封层，点上白色色块。让其扩散形成水波的纹理，照灯，刷上封层，照灯。用小笔蘸取白色彩绘胶，勾画出圆形花瓣轮廓，再填充。完成五瓣花的绘制。用同样方法绘制另外一朵五瓣花，照灯。再用小笔蘸取黄色彩绘胶，从花心处开始上色，再轻轻往外晕开颜色。照灯，选取带有英文字母的贴纸粘上假面作为修饰，再用白色彩绘胶勾勒假面边缘。照灯，最后整角刷上封层照干就完成啦。蓝色海洋风带来清爽感觉，五瓣花又小巧可爱，喜欢这样搭配的亲们快跟艾米学起来吧，商品链接在下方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Thank you.